有日，陈妍希晒出一组与颖儿等人带孩子同游环球影城的照片，配文：愿孩子都能快乐长大，妈妈也就快乐了。图中，陈妍希和陈晓的儿子小星星身穿皮衣外套，头戴棒球帽，睫毛浓密，很是帅气。母子俩牵手同行，画面温馨。